他现在正撒酒疯，让他自己待着，怕是不安全。我还是等他安分下来再走吧。我给你弄点醒酒汤。不要解酒汤，我好不容易才梦呢，时间有限，我要抓紧时间圆梦。 圆梦，师弟，我来把你的灵根，很惊讶吗？你此生所拥有的一切，全都是从我这儿夺走的。